大家好，今天我们来学习怎么用英语来表示钢琴协奏曲。在英语里面表述呢，我们用两个词来组成。第一个词是钢琴，那就是前面这个 piano。第二个词组成呢是协奏曲 concerto。好，下面我们来拼。piano 是怎么拼呢？piano，piano 就是钢琴的意思。concerto 呢是协奏曲的意思，是 concerto，重音是在第二个音，就是 concerto，重音不要搞错了。好，连起来就读成 piano concerto。就是钢琴协奏曲的意思。那么，钢琴协奏曲在我们的印象中间是个什么样子呢？就是说，以钢琴为主，其他的一个管弦乐队为它来服务、来伴奏、来协奏，这叫钢琴协奏曲。下面我来给大家看一张图片，大家就知道什么样的表现形式是钢琴协奏曲。大家来看这张图片，上面在前面是一个钢琴，是以钢琴为主，这个地方是一个指挥，然后其他的管弦乐队，打击乐、低音提琴、这个小提琴和管乐器。好，这个就是这个 piano 的 concerto 的一个照片。再跟着我一起拼一遍：piano concerto，p i a n o piano concerto。concerto，重音在第二个音 concerto 上面。钢琴协奏曲叫做 piano concerto。好，今天我们讲的这个地方，再见。